那些曾经走街串巷的传统手艺人，记录着昨天的历史。那随着时代的变迁，在我们的视野中，这些艺术很多已经消失或正在逐渐消失。在济南，有一个热爱黄河泥塑的手工艺人，用一双巧手还原记忆中的老行当。沿街叫卖的吆喝声回荡在大街小巷，卖糖葫芦的、磨菜刀的、出租小人书的，他们见证着上世纪邻里乡亲的市井生活，而每个行当、每个人物也都有着自己的故事。买糖葫芦那一天又下雪，天又晚了，还这个糖葫芦是卖的还是回去呢？在那里犹豫不定那个表情。小小黄河泥塑诉说生动故事。今年86岁的陈俊岭从小喜爱书画，退休后的他痴迷黄河泥塑。随着年纪渐长，他时常想起年少时的街巷生活，于是就用双手把日渐消失的老行当和市井人物塑造了出来。这个边框的现在也不做了，我靠他低着头边框，这个人不是趴底下看见，得叫他抬起头来，还得叫他合情合理。所以我就觉得假使把手弄破了，那破了个给一锤这个手来的，跟他原话，他弓着腰，是这个锤，是个锤砸这个，砸这个线，他砸几下，一般的砸三下，嘣嘣嘣，然后抬起来梆，因为他棉花很脏，那个人没口罩，那时候不想戴口罩，就捂着个嘴鼻子在。从涉及故事情节到表现人物细节，再到突出职业特性。为了还原老行当，陈俊岭没少花心思，而有时候只是要让人物立住，就让非科班出身的他犯了难。小车我会推，我推过。最主要的呢，就是这个人啊，他往前爬，前边没东西顶着，怎么把他顶住，爬不下去的。他的重心和重心不在一起，他重心朝前，重心在后边，所以这个琢磨了将近半年。铁匠、木匠、剃头匠，这些日渐消失的老行当，大部分都是陈俊岭的亲身经历。即便不少行当陈俊岭都干过，可要展现人物年代特征，让模样、动作、神情都不重样，还是充满挑战。越往后做越难做，做的当中呢，最大的一个毛病啊，就是服饰，特别是鞋子。那个时候呢，鞋子就了一个是棉鞋，老百姓叫包子鞋，再一个就是单鞋。这个一般的像学生啊、上学的、啊、或者文人呀、啊，穿这个元宝鞋；老干活的穿这个浅鞋。50年代，这个栽绒，那领子和这个帽子都是栽绒的。这个衣服呢，也是比较时尚的小大衣的配的，是最近的些，匠人，挑剪子来磨菜刀。千姿百态的造型展现出不同年代、不同行当的风貌，唤醒了大家对于已经消失或正在消失的民俗人物的记忆。这一组啊，一共一百多件，这是做一部分，主要是一些匠人、工匠这一类的。五行八作，我就想着把这一部分做出来吧，尽量的把每个作品都成一完整的一个戏，给后人留个完整的资料。